揭开红色布幕之后，象征双方即将展开新的人才培育计划，也为后疫情时代的观光市场注入新血轮。我们在这个合作的过程当中呢，我们是用我们的这个跟产业的一个链接，换句话说，也就是雄狮集团的专家可以到我们学校来开设专业的课程，我们用最务实的方式贴近产业，然后去培育我们的优秀的观光产业的人才。从观光事业系、餐饮事业系和旅馆学程中，不仅培养学生做中学、学中做的工作经验，也有机会能够进到企业当中，成为未来的重要人才。跟着这些专业的讲师们一起学，贴身学习，学习课堂上所学不到的重点，为台湾的观光贡献我们所学。全球的疫情都趋缓之后，观光产业更急需的不只是观光客，更急需的是人才。今天非常荣幸跟台北城市科技大学联手为人才精英的培育成立一个学院，那希望在未来不只经营台湾的旅游，更希望经营全世界的游客到台湾观光。在疫情逐渐解封之际，旅游业的曙光也即将出现，为未来做好一切的准备才是企业与学校经营的长久之计。中天新闻综合报道。